大家讲了关于百度竞价的一个展现形式，让大家呢深刻的了解了一下目前百度竞价它的一个推广的方向，以及百度竞价都出现在哪些渠道。这个讲到咱们大搜里边的 PC 的有个五个位置，那么移动端呢上方和下方都有，并且呢还有一些小频道的，比如说文库、图片以及贴吧之类的，还有一些搜索后的网络，还有咱们讲到的优选汇川，这个的话总体融合成百度竞价的一个推广的一个位置。那今天呢给大家讲的是关于百度竞价常用的工具，我是今天的主讲老师小飞。大家在听课的过程中，如果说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加我的微信号184-667-2288。好，我们开始今天的课程。关于百度竞价呢，常用的工具基本上对于在百度官方的话用的比较多的是这4个工具。第一个是百度推广客户端，第二个是百度统计，第三个是百度商桥，第四个是百度手机助手。其实关于百度客户端、百度统计和商桥这些呢，如果说同学们是做百度竞价做了一段时间的话，可能了解会比较多一些。那最后一个百度手机助手的话，可能往往大家了解的比较少一些。那今天呢，小飞呢简单的给大家都走一遍，因为这些呢会在咱们下面的课程呢会挨个详细的讲解。今天呢只是告诉大家用这些工具。那这些工具呢为什么用这些工具？那咱们说第一个百度客户端，像我们这个新手呢，大家往往喜欢呢在网上进行账户的操作，但是在网上进行账户操作的过程中呢，会出现什么？就是大家呢操作过程中呢会比较慢一些。为什么会慢？第一是网速的原因，第二是什么呢？浏览器的加载，第三有可能是我们的操作上都会比较慢一些。那这样会导致什么呢？导致我们的工作效率低下。那这个时候呢，为了提高咱们的工作效率呢，百度出了一个什么呢？百度客户端。那这个客户端呢在官方网站上，其实呢我去百度里面搜索百度推广客户端就能找到这个页面，下载，然后完了以后就是这样的页面。然后我们在账户中心上传呢我们想要的那个登记咱们想要的那个推广的账户，这样的话我们在搜索推广这个地方就可以进行操作。它相当于是什么呢？是我们百度竞价的一个操作的一个线下的一个离线浏览器或者离线的一个操作工具，把所有操作的话一并上线，这样的话就解决刚才咱们讲的，比如说线上的网速慢，所以操作起来效率低下，那这样在这里就不复存在，这是一个。第二呢，工具它的一个调整的合理性，让我们会在很短时间内或者很简单的情况下就把我们的账户搭建一个非常好的账户。那在我们的线上的话，可能是需要点击不同的层级，会比较慢一些。那在客户端就不存在。比如说我建一个计划那这样的话它属于是，比如说建个计划叫什么？叫小飞计划那预算的话100那么是设备优先的还是计算机优先呢？包括它的出价等等。完了以后各种的动态创意、推广时段等等等等下来以后，就建了一个单元直接转到关键词的话，我就直接上关键词。比如说我上关键词上，比如说咱们说自考本科相应的我就可以添加相应的关键词。完了以后点保存然后就可以上传。再完了以后就开始写相应的创意等等等等，特别快。那如果说我用在线的去建的话，就会慢很多。所以说这块的话，这个工具往往除了这些功能的话，还有更多更强大的功能。什么功能呢？比如说会让我们在线的去看咱们的转化率了，
看咱们的那个消费了等等等等，就是非常方便。包括它后边咱们以后给大家讲到的一些，比如说查询重复关键词啦，以及转化 UI 路的解析啦，以及我们说的就是重复关键词了等等一些模板的调整。这是关于百度客户端。对于我们每一个做百度竞价行业的同学呢，必须要学会用百度客户端。如果说你现在还不会用百度客户端的话，那希望大家呢认真的听小飞下边的课程，关于百度客户端呢，咱们会有一个章节来给大家详细介绍。除了百度客户端呢，第二个工具是什么？百度统计。百度统计这工具不得了啊，因为百度统计呢，和百度竞价的是能够有效的结合，帮助我们把账户呢优化的更好，也帮助我们去跟踪一些用户的行为和信息。百度统计呢和百度竞价的后台的有效结合呢，会为我们百度竞价后台的一些短板进行了一部分弥补。比如说我们所谓的百度统计那么这个呢，百度统计如何介入呢？一般的情况下要不的话，我们是怎么着登录统计统计点百度.com 通过这里那这里进来的话有个登录的话分为站长版和什么呢？站长版和什么呢？和推广账户那这个时候的话，那对于站长版，那就是属于我们不同的百度竞价，就是咱们的就是做优化的网站，那么推广账户是什么呢？推广账户什么呢？推广账户是我们就是百度竞价的账户，我们如果是做百度竞价，就应该用这个推广账户，然后输入我们的账户名密码登录。如果是你是站长版的，就用这个就用这个。但是一般的情况下，我们不从这里进入。一般的情况下，我们从哪里进入呢？我们就从我们百度竞价推广的首页呢，下方有个什么呢？往下有个什么呢？有一个营销转化，这个里面有一个百度统计我们进来的话，其实百度统计呢能帮助我们看到什么呢？比如说底价率啦，我们说的实时访客啦，趋势分析啦，以及热点图啦，转化概况啦，转化路径啦，等等等等，这些东西呢都是在百度的统计里边设置，这样的话才能在我们后期呢，你比如说我们在推广报告里面的搜索报告了、关键词报告的看到什么呢？看一些转化数据的时候就能去看到。那如果说百度统计不去设置的话，那有些就是看不到的，比如说我们所谓的页面转化，包括我们的事件转化等等等等。所以说那对于百度统计作为一个百度竞价的一个推广必须要安装的一个工具，这个呢在下边的课程呢也会给大家讲到。那下方是一个什么？是百度商桥。咱们在做百度推广的过程中呢，我们希望用户呢给我们在线进行沟通。那在线进行沟通呢，需要有个工具。那这个工具呢，我们知道市面上最火的53客服、乐语商务通等等等等。其实呢，百度也有它自己的百度商桥。百度商桥目前来说是免费用的，但是呢，它的一些功能呢，和商务通啦、53客服呢都是差不多的，但是其他呢是收费的，这是一个。第二呢，百度商桥最强大的是什么呢？它在用户进行浏览的时候，能去锁定到底用户是通过账户里的哪个关键词触发的当前的搜索词那关于百度统计、百度商桥呢，我们呢如果说需要咱们的页面呢需要在线沟通的话，可以尝试用这个工具。这里边非常非常详细，它甚至能做到什么呢？我们就是对
单独的某一个页面设置单独的客服，或者设置单独的一个邀请框以及打招呼的形式啊，非常强大的一个工具，以便于什么呢？我们和客户进行什么呢？在线的一个沟通。下面有一个是百度手机助手。近几年呢，移动互联网的爆发，包括大家都喜欢用手机了。那这个时候呢，百度就出了一个百度手机助手，就是帮助我们，因为呢，我们调整账户的话，不可能无时不刻的在电脑旁边，我们可能要出去。那这个时候的话，如果说账户上面有什么事，或者我要去简单的看账户的一些表现以及流量的一个形式，包括消费了多少钱。如果说我的手机上在登录 PC 端的后台，它是很麻烦的，然后呢调整起来也不方便，所以百度出了一个百度手机助手。这个的话，一般情况下的话，我们在百度里边，百度上搜索百度推广手机客户端，进来以后，其实呢，百度手机助手呢它没有自己的页面，那在哪里呢？就是在百度的一个百度手机助手这个地方有百度推广，然后呢，你直接下载。目前来说呢，只有安卓版啊，它可以帮助我们，就是不在电脑旁边，也可以帮助我们能看到目前账户的一些消费以及排名情况以及数据报告啊。那对于移动办公，提升我们移动办公的便捷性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啊，包括也会出现就是说我们想去进行调价啦等等等等。这是目前来说百度推广常用的工具，这4个工具大家呢一定要去玩透，这样的话会对我们以后的百度竞价的推广工作，它的一个效率也好，包括它最后的一个账户调整和优化也好，都是会起到至关重要的一个作用。那关于同学们在看视频的过程中呢，如果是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加小飞的微信和 QQ184667288。同时呢，大家如果说想去交流的话，可以进入咱们的交流群257-462-723。好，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谢谢大家。